大家好，我是吴磊。啊，我在剧中呢饰演飞流。飞流是梅长苏的贴身护卫，只听命于梅长苏一个人心的，性格清冷，甚至不寂。一开始我对飞流的理解呢、啊，就是，他是绝对就是冰的但是后来我就是就是再次翻阅小说的时候，我觉得，嗯，飞流在梅长苏面前呢是绝对的顺从，然后不会有任何。 杀气，呆、就、萌、是。第一呢就是呆萌，第二呢就是冷清，或者是孤僻。换个词儿的话，就是这就是这个马云这个角色有点奇葩。其实，在戏里有很多让我过瘾的，就是我们有很多打戏嘛，所以把那些坏蛋打得屁股一条流，真的真的是非常的爽。 啊，有关注有关注，我有在看，也可以实实时,时的关注现场的动态啊什么的。第一次段子应该就是就是泼水那个情节，那场戏吧，导演一开始就是说还是算了吧，因为太大冷天了，要怕那个令晨这、就是、东哥受不了。然后来经过我们重重的商量，还是决定必须得整他一下。然后呢，我们泼水当天呢，就是打一大水声了、啊。 然后、啊，但是呢、啊，那时候我苏哥哥吧坐在令晨旁边，然、啊、后他们又没法走。他特别奸诈的把那个后面那个椅子就定在地上，他把他拔出来，然后往后移，一直往后移，一直往后移。我一开始发现，哎，你怎么离离得这么远了、啊？然后后来我才知道，他就是为了不受那个水过及，他往后面移了很多，然后就让令晨哥一个人在那，哇，身上全湿透了。好的话就是一个非常在现场非常有趣的老婆宝。 啊，他平时在现场也会经常语出惊人，然、啊、后说出一些非常逗得大家都在那些开心的对话。我觉得李导这个人比较严肃的认真，啊，但是我觉得他对剧本的见解非常的深厚，然后也从他那里学到了很多，啊，非常感谢他。然后、哦、我们这部戏，林俊杰扮演的这、那个男的，一直就是在一直就是。 做着二爷的那个口气，我感觉真特别逗。我没那么专业，咱 <laughs> 们口头禅就是：哎呀，太吓人了！这样哎哎对对对，还有差点忘了，就是每次说什么：哎呀，这样工作真的很惬意。我觉得我们这部戏的制非常的温馨，我感觉他们对。 为了好，然后包括每个细节，都是对我们也做了呵护有加。呵呵首先他笑的时候他容易，他容易头套笑开，他每次一笑就捂就这样子笑，而且我感觉他这个笑点特别的细，有时候就是我们一群人在一起，大家都没说话了，就他一个人突然就就开始笑，然后他都不知道怎么了。 没事，没事。就老对口龙哥，就是演龙志的。那个，因为我们我们几个都都在上，海，我们聊、就是，啊，像龙哥这人其实就是。 吓人的一个人，风云莫,、嗯、莫测。我我觉得琊榜是风云莫测的一个人，嗯、你可能今天在榜上，第二天你就就落下榜就完蛋了。人家、嗯、让我上狼牙最帅气榜。